金汤米鱼采用的是河帮菜的烹制手法，米鱼去头去骨，取其精华肉段，切成鱼片，用盐、料酒、鸡精、胡椒粉进行腌制，裹上芡粉汁，香菇、笋、葱、姜等切成丝，用鱼片包裹，做成鱼卷，放入蒸架内蒸熟，再用高汤调制金汤，勾芡。高汤与鱼肉相遇，色泽诱人。白净的鱼卷裹上翠绿的芦笋，在金汤中若隐若现。肉质鲜嫩多汁，齿颊留香，实为江南菜系中一道必尝的硬菜。佳肴摆碗，合成10味，金汤米鱼，邀您品味。